王富贵，你终于来了。王春贵，一人独扛万枯阵，早就油尽灯枯了。今天。 杀了你，拿回王权剑，王权家就是我的了。 王权富贵，你知道世上最痛苦的事是什么吗？就是想救的人，怎么也救不了。王权红叶，你救不了；权如木，你也救不了。王权富贵。 你还记得这个东西吗？听说西西域人妖混居，至今界限还没分清，还有龙妖出没。 肯定挺有意思的，我就先替你出去，去看看这个世界。送你，你做的，专门用来打水漂的。嗯。虽然它很适合打水漂，但西西玉没有壶，我还是没有学会。 无辜原主，好久不见。如沐，哥哥现在真的希望那个时候你没有回来。 望权富贵，看来你也不过如此啊！我才是天下之主，与我为敌就是死、啊。啊 你也配做容嬷的父亲？ 主，沐，全敬亭已经遭到了他应得的报应。希望你与龙姑娘，可以在九泉之下相逢。王权富，贵。原来你也有怒不可遏、伤心难。 对付你就容易多了。这里是幻境吗？王权富贵，你心中终于是有了。 亲手付出的滋味如何、啊？呀、啊？你把我拉入你的幻境，就为了说这些废话吗？王权富贵，都到这地步了，你还不满吗？有情之人终将覆命，瞧瞧周围那些人的下场吧！一个废人，肝胆相照却为忠臣而死，柴如故心胸豁达却遭不恨而死。 龙威凛人妖兽图却因痴情而死，王权富贵，只有恨才是天地最强。霍丘，你若与娘娘合体从此便没有任何人能阻挡。来吧，和娘娘一起共战天下，成为这世间最强大的主宰。你不过是一个小小的分身，也配谈论我的人生，控制我的意志？ 善与恶，我自有决断。你算是个什么东西？嗯嗯啊 少主，您这是龙气入体，与体内的灵血产生的冲撞，您需尽快将龙力排出体外，恢复容貌。既得龙力，为何要放弃？样貌如何重要吗？龙气入体，总之守之什么？重重的规矩道义，却守不住再一直有意义吗？你们即刻回王权山庄。 其他黑狐不同，我可是娘娘自断一的,的专门为你准备了。如今你的心里沾染一丝恨意，你迟早是娘娘的人。 你为何要杀黑狐？杀了黑狐，天下就太平了，人心就没有黑暗了吗？人心不只有黑暗的一面。迄今为止，黑狐所做的一切，不也都失败了吗？<laughs> 失败。 你好好的想一想，他为何选择了你，一直对你纠缠不放，只是为了那可笑的预言吗？难道不是吗？当然不是。当你成为这个世界唯一的救世主。 毁灭你，就等于毁灭一切。你与黑狐都是人心催生的祭品，本质是一样。 你的棋局已经乱了。其实你很清楚，人心幽暗，根本无可救药，又何必徒劳呢？你是真蠢还是假蠢？那不如我来给你个建议。若是你能成为最强大的主宰者，由你自己掌控一切。 到那时，连黑狐都要臣服在你脚下，这不更好吗？嗯？怎么害怕了？都不敢下。 如果这么做的话，会死很多的人。我告诉你，死就死呗，心软是救不了任何人的。你爹早就教过你了。沙发不是在救世，你在狡辩。你生气了。 你愤怒了，那么我告诉你，我说的话都是对的。什么黑狐，什么一气盟，圈内圈外，本就该唯我独尊。我们一起来破圈吧，所以这是唯一的出路。事已至此。 你现在唯一需要做的，就是相信我。上。 老师，你怎么变成这样了？我碍。杀全敬亭的时候，吸入了一些龙气。那就好。 少师，你这把伞看起来像是要挟之物，不过怎么可能呢？一定是我见识太少了。少师，红叶盟主和天师的事我都已经知道了，少师你别难过，还有我土狗在，我土狗。 愿意和你一起对抗黑狐，小土狗。我与你是否有恩呢？嗯。那今日我要拿走你的报答，你可否愿意？我当然愿意。上师，你干什么？ Jesus! <skrøk>